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lla。你看我在家里都戴个口罩了，两个原因吧，一个是保护我自己，一个是保护小孩儿。因为我烧菜的时候呢，有那个油烟味呢，就闻得受不了，戴起来会让我舒服一点。然后咳嗽的时候呢，就避免把细菌给喷出去了，所以就保护自己和保护别人吧。我之前不是说了我自己感冒咳嗽去医院看过医生了嘛？我是去那个Urgent Care 看的，看好了以后，医生说我是感冒引起的那个支气管发炎了，他就给我开了点抗生素吃，给我开了5天的量，但是我现在已经吃完了，我就觉得有一点点好转，但是基本上效果不是特别明显，可能就是药没有吃对。然后呢，我就今天早上呢，我就打电话到家庭医生那里去，我就跟他说，我说我咳嗽了，我说我想看医生。然后家庭医生那边的接电话的工作人员那一天我咳嗽了，他立马就拒绝我了，就是咳嗽的病人我们现在都不看了，只能给你就是电话会诊。我说为什么呢？他说咳嗽属于那个新冠的症状之一，他说我们是不给看的，只能是电话会诊。我跟他说，我说我已经看过 Urgent Care 了，我说那边的医生说我不是的，而且也测过了，也是阴性的，他们还是拒绝我了，就是不给我看。他说只能是电话会诊，哎呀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然后再接下来再说说 Annie 吧，然后我就回想起 Annie 了。Annie 是我们家那个最早一个咳嗽的小孩嘛，他当时应该是感冒了，感冒了以后呢，引起了咳嗽，然后呢，咳了大概有1个多礼拜了。然后我们打电话给他的家庭医生，Annie的那个家庭医生呢，他就不像我的家庭医生那边的，是一个小诊所来的，他的家庭医生呢是那个我们这边一个非常大的医院的。然后我们打电话过去的时候呢，他那边的工作人员呢就说叫我们等着，他会叫护士回电话给我们的。然后呢，大概等了半个小时以后吧，护士回电过来，就问了我们一些情况。然后我们就跟他说我说我们家你咳嗽有1个多礼拜了，然后他就问了一些症状吧，他就判断说是过敏引起的，他说给我们开那个抗过敏的药，就叫我们到那个药房去拿，我们就去药房拿了，又吃了1个多礼拜，效果不明显，就是还是在咳，我就觉得这个药肯定没吃对了。假如一个药吃对的话，不会有1个多礼拜都没有效果的嘛，像这种情况。然后我就又打电话去医院，然后跟医生说，我说我们已经有就是之前咳嗽1个多礼拜，再加上吃完他们的抗过敏的药1个多礼拜，就加起来快3个礼拜了，我说都没有好。然后他说那这样子吧，他说那你就下个礼拜1过来看吧。好了，到了礼拜1我们就去看，那边的医生就根本就不像Urgent Care那样子的，就是怎么讲呢？对着那个咳嗽的病人都是裸着的，就最多也就是戴个这样的就是这种口罩，就敞开来就这样看的，真的好勇敢哦。但是到了那个家庭医生那边呢，就不是这样子了，他那个医生非常紧张的穿了那个防护服，戴了那个面罩、手套什么，全副武装的进来。后来看好了，果然确实是过敏。然后又给我们开了另外一种抗过敏的药吧，然后现在吃下去2天，基本上就效果就非常的有明显吧，就感觉好很多了。然后现在我才知道，原来他们第一次我们打电话过去的时候，他们说要求那个电话会诊，并不是说他没有位置，只是他害怕，他们担心，所以让我们在家里就是吃一点过敏药。我今天早上给我自己的家庭医生打完电话以后，哎呀，我就觉得像现在这样的大环境下，看这种咳嗽的感觉很困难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有这种感觉。那我自己其实很多偏方啊，这种都有试过了，什么梨子啊、川贝啊，还有那个罗汉果啊，还有橙子啊，然后橙子里面撒一点点盐，那个蒸起来吃啊，就各种各样的偏方吧，我都有试过了，效果都不是特别明显。基本上我自己吧，从小到大吧，咳嗽都是比较顽固的那种。然后自从来了美国以后吧，好像感觉咳嗽有明显的好转。像疫情在家的这2、3年，基本上我就没有咳嗽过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说现在咳嗽是不给看的，天哪！
哎呀，真的好伤脑筋哦！我现在都只能自己想办法了。所以我们家这一次咳嗽呢，就是像安妮和小宝两个人呢都是过敏，因为他们两个人就是流很多鼻涕，所以就是他们俩其实症状是一样的，他们俩医生都给他开了那个抗过敏的药。那我是没有流鼻涕，只是咳嗽而已。这2天我都已经不想烧饭了，晚餐都要我老公烧了。那我现在呢，出门买点东西，哎呀，顺便出去透下气。天呐，这几天我们家这个消耗的很快。感觉我们这几天一直在买面包，吃的好快呀。然后买3瓶牛奶，再买1盒，就可以有空的时候自己做面包。最近我又开始迷上涂这个了。以前呢，我都是买这个原味的吃的，现在我都开始吃这个草莓的。涂在这个吐司上面吃很好吃，又方便。买1盒这个回去炒那个洋葱。你看，安妮在学习了。我们家安妮现在4岁多，她马上夏天的时候呢就满5岁。我们这边5岁呢就可以去上学了，就是那种免费，可以就是免费的。哦，好，走。安妮身上这条裙子是我婆婆买的，买了有2年了，都小了。最近长高了不少，她把自己所有的寒带都带在身上了。可以说的，可以这个戒指。戒指。你看，我又煮了红薯给我自己吃。我老公一下子就把菜烧好了。这2天我们的菜更加清淡了。这是那个生菜，这是干丝炒芹菜，这是白切鸡。等一下还有放一个那个蒸的那个鱼，清蒸鱼，更清淡了。安妮，你坐这边跟弟弟一起坐吗？弟弟，你又偷吃菜，弟弟啊，好不好吃啊？啊？哦，这鱼还有点烫的。烫啊！这是我订了一点纸，真的有点老了。这是那个鲳鱼，这种鲳鱼比较好吃一点。哇，好酷！好了，今天视频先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把纸给我。好。快